不可以！不可以！不可以！戾气属阴，与药灵神元相冲。若你将其吸纳，则玉石俱焚。我会死，但洛。 做决定吧。不可以！陆少，你不,不是药灵的影子，只有你能终结这一切。嗯 抛下所爱，万年后，留要上城的魂，我不要的保护，我不后悔，你也不要怪我好，好吗？ 能不能再带我放一次劫？愿灯？有生，你还记得当初许的愿望吗？愿朝朝暮暮，皆如今日，皆如今日，愿一世相守，愿一世相守，永不分离，永不分离。 陈上仙，准了。其实，我们已经算实现了。你看，我们现在就在一起。只是，我这一世也有点短。当日的誓言。 我哥上仙也蠢了，要不我哥上神也许个愿？好，我许愿，愿生生世世皆能相守，便朝朝暮暮。 柳少，既然你说准了，那我就信了。我等你的生生世世，等你的朝朝暮暮，你不许食言，别让我等太久，好吗？所以洛哥上神就这样离开了仙居？是啊，他治好了卓公主之后，就那么走了，再也没回去过。 为什么不回去啊？听说、啊、他在找一只什么长着三个脚的鸟，是三足金乌，那是柳梢上神的分身。有人说那只三足金乌一直跟在洛哥上神身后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洛哥上神像是看不到他，一直在找。不管兜兜转转多少回，我都会认出你，请跟着你，生生世世，不许逃开。我不会逃开。 这辈子都不会逃开，你要生生世世地紧跟着我，我不会把你弄掉。